膻中穴在任脉上，也就是前正中线上2个乳头连线的中点。膻中穴被称为气滞会穴，它的功效基本上有那么以下几点。第一个呢，就是呼吸系统方面，比如咳嗽、气喘、气短等。第二个呢，就是消化系统方面，腹部发胀、恶心、呕吐。第三个呢，心脏方面，比如胸痛、心悸、心痛、心烦等等。第四个也就是产后缺乳，这个穴道呢，可以用中指端揉、3指揉、掌根揉，当然也可以针刺，要平刺啊，要平刺。